好，那我们大概就稍微对这个软体有一些了解哦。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来讲一下呢，它的一些基本操作跟怎么去跟 ZBrush 去做联动的部分，也就是购记这个部分哦。那首先的话呢，我们要来看一下刚刚没有讲到是最基本的，就是关于整个视窗的操作。那它呢，它的旋转呢，我先做一个简单的形哦，这样比较容易知道，比较容易知道它的那个。各位记得哦，就是按住空白键，它可以去调整笔刷的大小，还有它的强度哦。然后呢，我稍微的去做一下哦。各位可以看到，就是说，当你呢滑鼠呢移到模型的物件身上的时候呢，就是雕塑，对不对？就是去绘制。然后呢，如果移到模型的外面的时候呢，在模型的外面空白的地方呢，你就可以去旋转模型。可以旋转模型，那如果你要移动模型的时候怎么办呢？移动视窗，对不起，移动视窗的话怎么办呢？请你按住 Auto 键哦，按住 Auto 键哦，加那个左键或右键哦。对，那比较奇特的是呢，在那个按住 Auto 键之后，如果你是用左键的话，移到物件本身呢，它会是一个绘制的动作。但是如果你是用右，所以你一旦呢你。去执行它的时候呢，Auto 键加左键呢，在物件上面会变成凹洞，各位可以从画面里面可以看到它凹了两个洞。但是如果你是加右键的话呢，它就会是移动，所以很注意哦，就是说尽量配合啊，就是用右键哦，Auto 加右键呢，可以去做视窗的移动哦。那缩放的话呢，有两个办法，第一个，请你用滚轮，滑鼠滚轮，对，它就可以缩放。第二个呢，是按 Ctrl。然后呢，一样加右键，对，就可以缩放。Ctrl 加右键，就是左右拖曳的话，或上下拖曳，就可以去做缩放的动作。这是一个最基本的视窗的操作，就你们可能要熟悉一下，稍微记一下它的快速键。其实它跟 ZBrush 很像，就是说它在空白地方就可以一定可以旋转物体，可以旋转物体哦。各位可以看到画面，它正在旋转物体，对吧？然后呢，Auto 加右键就可以去做移动视窗，应该说移动摄影机的部分。然后 Ctrl 加右键呢，它就是缩放，或者是用滑鼠滚轮呢，它也可以去做缩放的动作。当然，你用那个旋转视窗的话呢，你如果说啊，我要在物件中间旋转怎么办？可以哦，按滑鼠中键，不是用滚轮哦，而是按住滚轮不要放，按住滚轮之后去拖曳的时候，你就可以旋转物件。各位可以看到，我现在是按的是滑鼠的中键。也是滚轮的那一键，然后呢，现在就可以去旋转这个物体哦，就可以旋转，应该说旋转摄影机的部分。这大概是它的视窗最基础的操作。那另外呢，在各位可以看到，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叫 option 的 option 这个，对，那 option 点下去之后呢，有一些细部的操作，比如说 background 呢，其实呢，它就是可以让你去做一个。替换掉背景这个软体的背景呢，那通常都拿来做参考图用。如果你有一张参考图要汇进来的话，你可以把它当做是背景哦。我们来看一下，点 background，然后呢，你可以去找到你的图的位置哦。比如说，我放在这有一张图，好，那 OK，各位可以看到它的背景就变成一张你刚刚汇进来的图哦。对，那这时候 OK 呢，它就是一个背景图。那它不会动，它就是一个背景哦，然后就可以参考，你可以参考它的物体，对，然后去做，比如说你要做一只青蛙的话，你可以参考这个青蛙，然后去做一个雕塑的动作。如果你要取消的话呢，你可以再点一次 option，然后一样到 background 的地方，到 background 的地方，然后呢回到你安装的目录哦，回到安装的目录，在 program file 叉86这里打开它，然后呢它有一个那个 pick logic。在这里，好，这里，然后呢，打开 Sculptures 这个吼，打开之后呢，它有一个叫做Data，对，Data 里面 Data 的资料夹里面有一个叫 Background 的图，对，在这个地方哦，对，那你就点它哦，它就会恢复到原来 Background 的那个图，大概是这个样子哦，大概是这个样子。那最后呢，我们如果你做好图要，你做好的模型要算成图档的话呢，也是从这个地方，也就从这里 save image 这里，把你转好的角度把它算出来，就是把它存下来，就存成一张图了哦，存成一张图。这我们最后完成再来讲哦。
对，那它可以存景深哈，对，然后呢还可以把那个背景做那个雾化的动作，做雾化的动作。好，然后接下来的一些参数，大概如果你有需要的话，就大概可以去稍微看一下，比如说这个对称线，它要不要抵消在对称线的地方做抵消？对，你可以选择要或不要哦。对，然后呢，这边有一个笔刷的那个间隙哦，间隙在这个地方。然后呢，再来呢，大概就有一些，比如说 camera 的部分哦，摄影机的部分。然后这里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哦，这里它一个 animation 哦，就是它可以去做旋转，可以去做旋转的动作。我们来看一下哦，当你做旋转了之后呢，它 OK。好，这时候它会自动旋转，各位看到画面哦，它现在正在自动旋转，它一直在旋转。这个功能呢，很像是手拉胚，各位用过手拉胚哦，对，所以呢，它就是一个转盘会一直转。那你可以，比如说，你要制作一个，你可以按住它不要放哦，它就会在同一个地方一直做修正，然后呢，在同样的那条轨道上面去做，很像在拉胚的动作，很像在拉胚的动作，对。那如果你不要的话，这边有一个那个旋转 pan 跟 run 哦，这是控制它的那个镜头的部分。对，那好了之后呢，你就可以去做结束的动作。那结束的动作一样是回到这里来哦，把它关掉就好了哦，把它这两个关掉。这个就是它的那个，对不起，就是它的那个这两个就是它的那个控制的部分哦。对，那这个是 show symmetry line， 就是说显示对称线。各位可以看到那个模型中间有一条线，那这条线就所谓的 symmetry line 哦，就是说它可以告诉你说我的对称是从哪里开始的哦。所以各位可以看到，等一下，按错了，好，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对称线，这条就所谓的对称线，所谓的对称线哦，对，那。基本上从这个地方呢，你就可以知道说我的对称从哪里开始对称，这样你才不会去画最后发现并不是对称的齁。好，那最后要讲的呢，就是所谓的构字这一块，也就是说我呢，如果你有 ZBrush 的话呢，你可以透过 ZBrush， 比如说我按构字，它会来到 ZBrush， 对，然后就会把这个图汇进来，在这个地方哦。如果你有用过 ZBrush， 你应该知道哦。你看，它就把这个模型载进来了，载到这个地方来哦。对，那它通常呢要需要去做设定哦，也就是说它需要去做一些构字的设定哦。对，那构字的话呢，基本上呢，在这里 preference。对，在那个 ZBrush 的 preference 里面哦，就是 preference 这个哦，对 ，preference 哦，那它在下面这有一个叫构字，这里构字，那构字的话有几个哦，各位可以看到，从画面可以看到，它呢有 path to similar 4D， 然后呢 3D Studio Max 哦，然后 Maya， 然后呢 model， 然后到 Photoshop。最后一个呢，就到 Sculpture， 对，所以它有好几个选项。那你在这里应该当然就是使用到 pass 到那个 Sculpture 哦，然后它会去指定，它会告诉你说，请你去指定它的位置在哪里。像这边它有找到，对不对 ？C 草的 Program File， 然后呢 ，PixLogic 这个地方哦，这里这个。那好了之后呢，你就点它哦，它自动就会挂上去了。挂上去之后呢，你就可以去做构字这个动作了，做构字这个动作。所以呢，基本上呢，你就可以去直接去做了哦。那他们可以在这两个软体之间去做互相的联动的部分哦。对，那这个部分的话，当然也顺便给各位看一下，就是说在 ZBrush 里面啊，它比较好的部分是说，它的这边可以去直接去做一些绘制的动作哦，做绘制的动作，在这边就可以做了哦。就是比如说在这个地方，然后呢，你就可以去做一些。我忘了开那个 Mac 43D。没关系，我会瞬间。好，然后
在这边呢，你就可以去做一些 ZBrush 的一些上色啊、边修的部分哦，上色边修的部分。对，那嗯，这套软体呢会比较属于比较业界在使用哦。对，那一般的话呢，你如果有兴趣，可以稍微去研究一下。那我们再回归到，那个 Sculpture 这个软体哦。对，那基本上大概它的一些功能呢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哦。对，那接下来待会呢我们就要来做一个，就是做一个实际的范例给各位看哦，就应用笔刷哦怎么去做出一个模型出来哦。